大家好，我是刘哥。有个客户说油烟机什么嗡嗡响，我们去看一下吧。我们现在呢去客户家里，正在吃饭。这边客户正在做饭，开一下，我们试一下。没点响啊？哎呦，你别着急，你这进来的不响了，一直都在响。啊，暂时没有。一直都在响。现在要关掉。啊，你不用试验，你是试验。是不是这声音是吧？是不是？比这声音还大，我觉着。不是，意思类似是不是？类似。就这个声音是吧？啊，类似这种声音。但是现在关了，你发现没有？现在咋了？现在已经关掉了。怎么关的？意思你看现在已经关掉对吧？你听声音对吧？这个声音就类似于这种，就这声音对吧？啊，类似于这种声音。你现在已经关了，它还响，说明这问题。不是，开开。这个声音对吧？就那种音儿啊，就是那种音儿。那还是应该是这个位置碰着墙了。以前不，从来没想过，这几年三个东西那会买的。现在这个烟机关掉了，如果碰着外壳的话，有点声音。确定这种声音？啊，就那种声音。那都没事，那这东西真能响。不是油烟机的事是吧？然后搁这边的话，稍微点东西就好了。好，你再试一下。这边呢增加了一个垫片。你看后音凉。这边呢把这个过滤网拆掉了，然后我们开机试一下。没事吧？你也试一下。没事，是没事，那还用双毛看着呢。应该就是它这边震动响了，没事。震动的才是吧？这个风锥里边也正常，也螺丝也不松，也不说震动。把左右两边呢垫了一个小纸片，也没事了。上次呢，有一个网友朋友问我，他说你每天除了清洗之外，还做什么工作？刚才你也看到了，反正每天呢就是一些鸡毛蒜皮的小问题，也很无聊吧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关注。